是优势意识，因为三千元彩礼，我比母亲卖到现在的账。这个曾被父母以三千块卖掉的女人，嫁给一个智障的丈夫，没有读过几年书，却凭借自己的努力走上了联合国的讲台。半个世纪了，我一直待在学生村，不曾想到有一天我会来到联合国。我这个人生有两个转折点，是九岁时因为三千元彩礼，我被母亲卖给了现在的丈夫。我的丈夫不听人多言说话，只会每天盯着我，很喜欢赌博。我甚至还得替他还赌债，我想离婚。没有人调表的，在这儿没人给调，也没人能帮我。我树生活在一起，不知有多；我墙生活在一起，不知有多痛。我的人生开头为的了包办婚姻。张红红，多年的那痛，再加上兴奋嘛，就是哭了惨半那一种，我都一直哭，一直哭，哭的停不下来嘛。初中那年，因为一学期18元的学费交不起，原本学习很好的他被迫辍学。30年前的国内农村，有很多家庭对女孩上学不够重视，甚至坊间流传一句轻视女子的混账话，说什么女子无才便是德，所以即便你学习好，考上了好学校，家长也不让你继续读了。有些愚昧的家长会让孩子早早去打工赚钱，或者早一点嫁人，以减轻家庭负担。韩世梅就是这样的一种处境。19岁那年，她被父母以3000块钱的彩礼卖给了一个智力缺陷的男人。抵抗了3年无果后，22岁的还没谈过恋爱的韩世梅，走进了那场让她痛苦了大半生的婚姻中。即使100个不愿意，但是作为一个女孩，也摆脱不了这种旧思想、旧理念、旧传统啊。18元的学费，然后交不起嘛。婚后，为了给婆家盖房还债，什么脏活累活都干。除此之外，还要照顾一家老小，洗衣做饭。几十年里，韩世梅都很难有口喘息的时间。面对无法沟通的丈夫，她写道：“和树生活在一起，不知有多痛苦。”这场包办婚姻让韩世梅耿耿于怀了大半辈子。她说，这段婚姻是个错误，我不能一错再错，错到老死啊。后来韩世梅终于有了勇气策划离婚，却再度被舆论压得喘不过气。妻子母亲的身份让她遭受了许多非议，最终为了不影响女儿的高考，她选择了主动撤诉。即使没有成功离婚，但韩世美却仍然在自己人生觉醒的路上跨出了一大步。韩世美的3个姐姐都是这样被包办出去的，村里的很多人也都在这样的麻木中得过且过，但她却说，我特别喜欢同样是农村妇女的刘小样说的那句话，我宁可痛苦也不要麻木。本身被这个旧思想、旧理念、旧传统束缚着，开始写他都开始闹嘛，他不让写。于是多少个深夜，这种痛苦无人倾诉。于是他把内心的压抑写在地上，写在墙上。可他的行为在偏远的农村，不仅没有人同情，还遭到各种嘲讽。有人说他疯了，神经了。贫困的生活困住了他的肉身，但困不住他的灵魂。他说，结婚证只是废纸一张，却困住了我的灵与肉。他写生命，寒风拽走了棉被，只留下孤冷的一张床。他写下麦田和菜花，他也写下生活与梦想。随着他写的诗歌越来越多，后来不小心被上传到网上，人们开始关注这个农村妇女，并称她为田埂上的诗人。一个人的高度啊、认知啊、思维啊、眼界啊，他都是不同的。他的不同的人、不同的认知，他的想考虑事他都不一样的，这个都能可以理解了。谁长在别人身上，老自己要走是吧？生活梦想也有人生的自由权利，不能说我嫁给你了，我都卖给你了，对不对？
我是人又不是物品，让你悔之之来何之之去。比如说这个婚姻嘛，是我母亲一手操办，自始至终都是我心不甘情不愿的嫁过来的嘛。和一个自己不喜欢的人在一块，如同炼狱一般，他没有共同语言，没有沟通，一直都是活得很累，心里都是压抑痛苦。我是从2020年4月份通过平台，我把多年积压在内心的不愉快都输送出去了。哎，我又想起来我三年以后和树生活在一起，不知有多苦；和墙生活在一起，不知有多痛。没人能够理解我一生的心情，欲哭无泪，欲言无辞，要有人我都要努力前行，不会再沉沦下去。自打我写这个诗以后，都是我们老头子闹嘛，他不让你写，闹得没办法了。然后我不是气了，把他气出离婚了。咱们村里边有好多人都说，哎呀，说我疯了，说我神经了。我笑你们永远活在麻木当中，不出来反抗的话，一直是我们老头子给我管着看着，他就跟看你跟看犯人一样的，还得活在他那个世界里。杨小杨说那句我太喜欢，我宁可活得痛苦了，但我不需要麻木，人不能麻木的活。随着他越来越多的诗歌被人看到，人们开始把他称为天梗上的诗人。2021年，他受联合国妇女署的邀请发言，第一次站到了世界人们的眼前。是一个来自河南的普通人，原有人称我为诗人。从小到大，他几乎没有出过远门，去的最远的地方就是省城郑州。2021年，50岁的他首次出远门，便是登上了联合国的演讲台，第一次站在公众面前，并且是世界级的讲台。他激动得浑身颤抖，但很快就从容地讲述了自己不幸的遭遇。而从联合国演讲回来后，人们也开始劝他离开这个家庭。这个时候他又开始放不下这个家，手握锄头大半辈子的他终于出版了一本书，海浪将我涌起。收到消息的当天，他失声痛哭。他说最喜欢的是泰戈尔的《生如夏花之绚烂，死如秋叶之精美》，是诗歌给了他第二次生命，而诗歌也像一束光，照耀着我们去寻找，去奔赴，去成为自己，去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。今天让我们一起看看《海浪将我涌起》这本书，这些诗词是他无数个不眠之夜的眼泪，每一滴都饱含梦想与热情，也是将他觉醒的动力。海浪将我涌起，我奋力走出雾霾，看到清晨的暖阳，那里不再有黑暗，只有万道光芒。我看到了黎明，看到了希望。写诗成了韩式美生活的解药，他把所有鼓励他写诗的人看作托起他生命的海浪。他说，虽然我的人在家里面困着，但我的思想和灵魂是自由的，文字也是自由的。他想用诗歌去挣脱命运枷锁。从2020年7月到2022年12月，韩世美创作了诗歌300多首。你是我生命中的一道光，时而欢喜，时而悲伤，在灵魂的交汇点迷失了方向。假如你是月光下的那根引线，刚好我是你绕进你线圈里的花朵，你有你的无奈，我有我的惆怅，我把我的肋骨一根一根拆掉，做儿女登天的云梯，在雨里护着你们。这个世界太小，懂你的人还没有遇到，这个世界又太大，走到你窗前，你却不知道我和他犹如两座对峙的山峰，只能相望，却走不到一起。可恨的结婚证废纸一张，却束缚我的身体。收到出版合同的那天，他曾一度哭到停不下来，每每提起都好像做梦一样。你可以不再沉睡，海浪会将你涌起，多么治愈的文字啊。韩世梅经历了很多磨难，但他从未放弃对生活的希望，他的坚持和努力最终换来了自由和幸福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我们有梦想和努力，就一定能够实现自己的价值。无论遇到什么困难和挫折，我们都不应该放弃，因为坚持就是胜利。